尊敬的诸位同修，诸位护法，大家吉祥，阿弥陀佛。声音听得清楚吗？清楚是。清楚哈。今天啊，我就借这个共修的因缘，再跟大家讲讲话，欢喜的来学佛，所以以后暂时不讲经用这个共修的因缘的期间呢，来跟大家如何来修学，如何来学佛。这一生能够获得无量无边的幸福、美满、快乐的人生，这个念佛啊，有念佛的技巧啊，我们一定要懂得。所以这段时间没有跟大家一起共修，很对不起。因为父亲往生的缘故，所以这段时间我都在做功课，特别又发愿读诵100部的《地藏经》，来供养给父亲，再加上念佛受八关斋戒等等种种的，做一个孝亲来报答父母对我们养育之恩，所以这段时间就没有这个因缘跟大家聚会一处。所以今天我就借这个因缘，我们轻松来学佛放松啊哈。就是我们英文讲，就 relax 啊，relax 就是放松了啊，不要太紧张，也不要太那一种，好像很严肃的感觉，就是放松的学佛了要不然等一下太严肃，大家听不懂，不打瞌睡啊，师傅在讲什么？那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以后我们共修的期间就是要跟大家来讲讲什么叫做念佛的好处啊，念佛的利益呀，这个念佛的功德啊，那我们要怎么修？阿弥陀佛的福报太大，那我们要有懂得怎么享阿弥陀佛的福啊，不然很可惜呀。你看阿弥陀佛的福报太大了。但我们也懂得用什么方法，所以今天我就用这个因缘来跟大家，首先劝大家，我们念佛的人不能不修福慧你要记得这件事，特别在我们这个环境，我们现在环境。你这一生，你特别，你是一个念佛的人，你不能不修福，这个第一个头一件事。那福怎么修啊？这个很重要的。你看，我们现在很多一些
这个王者啊，或者这些我们老了，人一老啊，很多人得什么病啊？什么病啊？痴呆呀。你不要小看我们别的国家，澳大利亚现在很多，这个也是一个业障。人痴呆很辛苦哎，如果家属儿女孝顺你还好，如果家属儿女不孝怎么办？那不是惨了？而且老人痴呆这个问题啊，你怎么劝他念佛啊，是没有一个效果，很恐怖的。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这个机会哦，要小心哦。真的不是吓人的。在一方面我们在看师父这十几年下来，我到美国，到欧洲，到澳洲，到台湾，到很多国家，我看到好多人临终之前，还没往生之前，躺在医院生病，那不是癌症，都是很多一些。那你想一想，这个就是业障来的。那如果你有福啊，这种就很能够避免。哦，所以啊，我就借这个啊，简单这段时间，我就跟大家来讲一讲，我们要怎么修福，什么样的福报是最大的？啊，什么样的福报是最大的？哦，什么样的福报是最大的？首先，先了解这个“福”这个字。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49年，讲的很多。阿弥陀佛在《无量寿经》里面也讲的非常的清楚。祖师大德告诉我们，念佛人最大的福报，首先第一个是什么？我们看下面的那个经文。最大的福报啊，就是祖师大德告诉我们，念佛人最大的福报，就是最殊胜、最难得的，就是你这一生当中，你能不能永脱轮回，往生净土，圆成佛道，这个是最大的福报啊。这个福报实在讲啊，是诸佛菩萨最羡慕的、最欢喜的一桩事情。我们这一生能不能得到？能。没有比这个更大的福报了。哦，所以大家一定要知道，诸佛如来、诸佛菩萨最欢喜的一件事，我们能不能这一生当中了生死出三界，那个是最大的欢喜的一件事。因为什么呢？因为你离了生死了嘛，你得大自在了嘛，你不会再受任何的苦啊，你已经超越六道轮回了。这个是念佛人最大的福报，所以这个诸佛最羡慕的，看到一个人能够超越六道轮回，不受任何这种苦，世间之苦、六道之苦，诸佛是最欢喜的。所以我刚刚到澳洲，我最羡慕的澳洲人是哪里人？就是那些老人退休的。我刚刚到澳洲的时候，最羡慕的是澳洲人，那些老人退休的。啊，老人退休照顾，那个政府很会照顾的。啊，比方说你2个星期，你也不用跟他讲，你也不要跟他要，政府主动啊，把那个钱哦寄到你的户口啊。是不是澳洲人？
你看，这是真的。我最羡慕的，我刚刚到澳洲，我最羡慕澳洲人就是这个。为什么呢？澳洲的政府比那个我们家里的儿女更听话，你不用跟他讲，他主动给你了。哦，那个我最羡慕的就是这一个。哦，你不用跟他讲，你也不跟他要，他主动给你的，你也不用担心没有钱花。你这个澳洲本来就是这个样子的。你看我们做父母有时候要跟父母要钱哦，看脸看儿女的脸色哎，有甚至也要跟儿女拿一点钱没有供养，有时候问东问西的。所以做父母要聪明，身边有钱不要马上给你的儿女，先放着。这个就是我最羡慕的。那诸佛菩萨也是一样，最羡慕的我们能不能这一生超越六道轮回，了生死，出三界。所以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那我们要怎么样超越六道轮回呢？我们看下面的，要如何能得到啊？下面的那一章，要如何才能够得到大自在、大解脱？而这一生当中能够超越六道轮回、往生净土呢？一定要把因修好。这个因是什么呢？这个很重要的哦，你要得幸福美满的快乐，快乐是果，你要快乐，你要把因修好，快乐的因修好。那我们今天要怎么样得到大自在，能够超越六道轮回，而且这一生能够过幸福美满快乐的人生，你要把因修好。这个因是什么？我们看下面的，就是这个福这个字。这个福是什么？福是指我们的心地的清净，知见的正确，所谓的正而不学，静而不染啊。这一种人在这个世间有福啊。一个人的幸福快乐，不是因为他的财产多、地位高，或者他的权力多。一个人的幸福快乐就是看你的心嘛，你的心清净还是污染的。所以2500多年前释迦牟尼佛告诉我们，没有一个人在外面啊，在外头任何人一个人能够给我们烦恼的，只有自己给自己烦恼的。那如何要不给自己烦恼？你要修清净心啊，你心要清净啊。因为我们的烦恼痛苦种种的，甚至于不能超越六道轮回，是从迷而来的。所以很简单，其实这个道理很简单，每一个人都能够过得幸福，只是我们自己啊，不知道为什么偏偏啊每天过得那种很辛苦的快乐。明明知道很苦，你还是要苦。所以今天为什么很多人念佛不能得力的原因是在哪里？第一个原因是什么？很多人很会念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每天不断的念佛。但是为什么他们念佛不能得力呢？我念佛啊，但是你看，烦恼一大堆，喜气一大堆，该发脾气的发脾气，该嫉妒的嫉妒，该计较的计较啊，种种的。那为什么得不到利益呢？什么原因？我想问大家啊，我们博士的净宗协会，我问你们啊，你们念佛超过5年的，请举手。5年以下的，请举手。哎呦，我们今天就是简单嘛，放松的学佛嘛，我们不要讲的太深了，因为哦，那个，我们大家在一起嘛，哦。我问你们哈，
哎，因为时间很快要过了，这十分钟啊。哎，你们念佛五年以上的，请举手。哎，要是哦，不老实会打妄语哦，这个造业哦。哦，你看，哎，五年以下的呢？那我问大家，你们的烦恼有没有减轻啊？你的脾气有没有减少？看到任何一件事有没有嫉妒心？看到任何一件事情有没有斤斤计较？有没有？这个我们一定要反省。求有不得，反求诸己。每一件事我们不断的要反省自己的。所以为什么我们念佛不能得力的原因呢？第一个原因是什么？因为你没有把阿弥陀佛的性德念出来。阿弥陀佛的性德是什么？比方说观世音菩萨的性德是什么？是大慈大悲的。你有没有跟观世音菩萨一样大慈大悲？比方说我们喜欢读诵地藏经，你有没有把地藏菩萨的性德念出来？地藏菩萨的性德是什么？孝养父母，奉事师长。你有没有听过什么叫做奉事师长？很简单，依教奉行。你常常念本是释迦牟尼佛，本是释迦牟尼佛的意思是什么？释迦翻译中文叫做仁慈，摩尼叫做清净。你心有没有仁慈？你因为心有没有清净？那今天阿弥陀佛的性德是什么？阿弥陀佛的性德是无量觉啊，教你觉悟啊，静而不染，正而不邪啊。什么叫做觉悟？很简单，用一个简单的话跟大家讲，最白话的。什么叫觉悟？听话、老实、真干。我们有没有听话？师父有时候有啦。有没有真干？哎呀，师父有时候会懈怠一点啦。哦，这个毛病全部都有。你看，你在日常生活里面，在日常生活里面哦，你的念头、你的言语、造作种种的，你跟经典照对一下，有没有一样？你会看到，哎呦，差得这么远啊！但是为什么现在的人念佛不能得力，又怪佛菩萨？哎呀，佛菩萨不灵。其实不是佛菩萨不灵，是你自己修为的有问题，产生这个问题了。我跟大家讲一个故事，这个故事很精彩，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了啊？因为今天要跟大家讲这个念佛的人嘛，要怎么修福嘛，还慢慢来嘛，我跟大家讲一个故事啊，这个故事呢，就是延英法师啊，以前在讲这个弥陀要解的时候，大家认识吗？延英法师。啊，圆满的圆，啊，这个音认识吗？啊，写佛法师认识吧？哦，那个演员法师呢，他讲了一个故事，蛮精彩的。他说啊，在越国啊，以前我们不是常常听到这个越国，这个越国啊，2500年前不是有一个国家叫越国，就是勾践啊，这个勾践就是这个范蠡帮这个勾践帮助他怎么样恢复国家啊？他是这个叶，这个叶呢的叶，这个叶国夫人呢、啊，她姓王，她姓王啊，家里呀、啊、请很多丫鬟，哎，家里有没有丫鬟呢？哦，这个师傅哦。今天跟大家讲这个故事哈，你看他怎么做？他呢，请很多这些丫鬟呢，每一天呢、啊，带着这些丫鬟呢，修净土来念佛。
那没想到啊，有一位当中啊，当晚哦，就念佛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了。那因为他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又回来啊，给他的这个叶国夫人啊，给他的这个主人啊，做了一个梦。什么梦呢？他告诉这个叶国夫人啊，他说啊，感谢你，我现在已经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了。如果你没有教我们念佛，我今天是不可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我现在已经到西方极乐世界，所以我要感谢你啊。所以非梦思梦啊，这个叶国夫人啊，就趁这个机会呢，就问这个丫鬟啊，问什么呢？西方极乐世界，你真的达到了吗？你真的到西方极乐世界了吗？这个丫鬟呢，就告诉叶国夫人，然后说：“真的，我已经去了。”然后呢，叶国夫人呢，下面的那一句话很重要的，她说：“啊，你能不能带我去看一看，去走一走？”我以前呢，我12年前我在美国的时候，有一位老人家，他送了一个东西，他也跟我讲这个问题，师傅。这个念佛啊非常好，你能不能带我去？哎呦，我没有这个神通啊。哦，我现在都还想去，但是还去不了。哦，你怎么带你去呢？啊，我们一起念佛，我们就一起过去。哦，这个，哦，这个叶国夫人呐、啊，就问这个丫鬟，你能不能带我去？哎，这个丫鬟呢、啊，就跟叶国夫人讲，怎么讲呢？她说：“好啊，我带你去啊。”哎，没想到啊，这个叶国夫人一到西方极乐世界，她第一次看到是什么呢？就是看到的七宝池。什么叫七宝池？因为在西方极乐世界，每一个众生，十方一切众生到西方极乐世界是莲花化身的。这个七宝池里面呢、啊，很多莲花，所以。西方极乐世界的莲花是我们的父母，所以我们为什么每一次念佛回向，九品莲花为父母？我们到西方极乐世界啊，不是血肉之躯，不是经过母胎的，哦，是经过莲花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所以你看那个阿弥陀佛手上拿这一朵莲花，这朵莲花是什么意思表法呢？哎，这朵莲花是你的啊。哦，所以西方极乐世界的莲花，是因为莲花是我们的父母。哦，但是没想到呢，他看到这个宝池莲花，这个七宝池啊，里面很多莲花，有大有小，还有什么呢？有孤，有荣，有漂亮的，也不是很漂亮的，所以很奇怪。他就问这个丫鬟呐、啊，这个是怎么回事啊？为什么七宝池莲花不一样呢？有大有小，有漂亮的，有不漂亮的，有一些孤的，有些好像很漂亮的，这个怎么回事呢？下面那个很重要啊，大家听好了哦。这个丫鬟呢，这个丫鬟哦，这丫鬟啊，就告诉这个叶国妇人啊，说啊。他说：“世间的人呐、世间的人，当他心里呀、真想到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时候啊，这个念头一起来呀、那个七宝池莲花会长出一朵莲花啊、当你的念头我在念佛。”啊，你发愿，我将来我要到离开这个世间，我要到西方极乐世界。当你动这个念头，你念这个念佛的时候，哎，七宝池莲花长了一朵莲花，是你的，真的。如果你很非常用功精进的念佛，这一朵莲花越来越大，越来越漂亮，光色就越来越好。
如果你懈怠了，莲花就慢慢的枯萎。所以西方极乐世界一切万物啊，是不生不灭的，唯独七宝池莲花有生有灭。其原因就是因为十方世界念佛的人而所感，以阿弥陀佛毫不相干的，跟阿弥陀佛没有相干的。你今天念佛很用功精进念佛，七宝池会长出一朵莲花。哎，所以尊敬的这位同修大德，所以你要赶快用功哦，精进念佛哦，你的莲花会长得漂亮啊，像我们在家里啊，照顾花，那个花莲好好照顾它，它会长得很漂亮。所以你要用功念佛啊，你懈怠了，哎，这朵莲花就枯萎了，可惜呀、啊。啊，不但这样哦，最后哦，叶国夫人又看到什么？看了两个人啊，这个做官的人穿着什么呢？穿着一个官服，坐在莲花上，而且这个莲花长得很漂亮。然后呢，这个叶国夫人啊，就问这个丫鬟，这两个人是谁？净土圣贤录里面有为我们讲，这个两个人是宋朝人，第一个叫什么？杨戬，第二个叫马干。那个杨戬啊，马干还没往生之前，还没往生呢、啊，人还在世间哦。因为他念佛精进哦，你看他在这个七宝池莲花已经有他的名字，而且哦，他莲花有他的名字哦，又他的相貌，而且这个相貌非常的庄严，跟阿弥陀佛是一样的。你看哦，你真的念佛哦，这朵莲花有你的名字，有你的相貌，你人还在世间哦，你还没到西方极乐世界，你还在世间，你的相貌已经到西方极乐世界，你说殊胜不殊胜啊？不可思议的。所以尊敬的这位同修大德哦，所以你的名字不要换来换去哦，等一下换 Michael， 等一下换 Kevin， 等一下换 Peter， 那莲花都会乱掉的哦。所以啊，一个名字就够了，哎呀，不要等一下换这个的换那个啊、哦、所以莲花呢，真的七宝池真的我们的莲花。那最后啊，叶国夫人就问这个丫鬟，她说那我将来往生到何处呢？啊，这个叶国夫人就问这个丫鬟，那我将来我要往生到哪里？丫鬟啊，用她的手啊，指着一个大莲花台，指着哦，她的手啊，指那个七宝池，她告诉叶国夫人，叶国夫人，那一朵莲花有金碧辉煌，光明动人，那一朵是你的。告诉叶国夫人啊，什么叫做光明动人，金碧辉煌？说明什么？说明叶国夫人的莲花是金台的，金台是代表什么？上上品往生的。你想一想啊，叶国夫人哦，她念佛念到这种的境界，难怪他能够度化他的丫鬟能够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因为他自己做到了。后来呢，他梦醒之后，他非常的欢喜，非常的开心。后来在当年生日里一大早，就是他做生日的时候、哦、他站在哪里？站在观音阁而立着、哦、站着在那边向西
当家亲眷属正准备为他拜寿的时候，他已经站着往生净土了。人家是怎么念佛呀？我们是怎么念佛啊？所以尊敬的诸位同修，那的我告诉大家哦，如果宝七宝池的莲花没有金台没关系，银台没关系，无所谓，只要能够到西方极乐世界，那个最好的。这个你记得哦，以后阿弥陀佛来接我们的时候，诶，为什么不金色的呢？哦，你千万不要跟阿弥陀佛说不要啊！如果阿弥陀佛拿颜色都来，你赶快跟他拿，你赶快跟他走。哦，安全啊，比什么更好？哦，所以啊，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那从这个故事里面，他是怎么修福的呢？这个叶国夫人呢，是怎么修福的？他为什么这一生会有这么大的成就，而且往生是上上品往生的？他是怎么修福的呢？而且这个福报很重要。我们在这个世间，第一个都是福啊，没有福报啊，真的太辛苦了。但是在这个福报当中，你一定要有智慧。所以我们借这个因缘呢，来跟大家讲，那这个叶国夫人是怎么修的？他怎么修的？啊，这个福报是怎么修来的？因为下面跟我们的智慧有关系的。怎么修的呢？时间到了哦，下个星期再跟大家来分享啊。今天呢，我就简单呢跟大家这个轻松的学佛啊，就是说啊，不要太简单啊，就是放松的学佛。所以有时候我看到这个故事里面呢，会启发我们的内心，鼓励我们。哎，大家一定要知道啊，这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的功德，他的福报太大。哦，这一生能够遇到这个法门，然后我们来念这句阿弥陀佛的名号，大家一定要记得，要保持，不要错过这个机会。因为下面的，您下个星期会跟大家讲。只要你能够依叶国夫人的修持啊，起码、啊，如果将来你不到西方极乐世界，人天福报，你不会没有这个机会，起码你不会堕在三恶道。大家一定要记得啊！地藏菩萨本愿经告诉我们啊，地狱一天啊，我们这个人间有多少人？2700多个年，中国称为5000年历史，在地狱才2天，那个时间很长啊。所以啊，下个星期再跟大家来分享，哎，这个叶国夫人啊是怎么修持的？哎，好，今天呢，好，就讲到这个地方啊。如果有一些讲得太快，或者讲的不对的地方，请大家多多批评。希望你们能够像叶国夫人一样，将来能够上上品莲花，往生西方净土啊！祝大家六世吉祥，祝大家老实念佛，祝大家身体健康啊！啊，祈求诸佛上报加持，谢谢大家，阿弥陀佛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好，那我们就来回向啊，交给法器。